实拍顾客上门，让我们给他手机扩容到512G。我在抖音上看你家这能扩容，容量不够了。哦，你是什么型号呀？苹果14 Pro。我看一下啊。你现在多大内存啊？128。128。对。里面资料保留了吗？资料有。我看你就剩11个 G 了。对。你要扩到多大的？扩到512，512G。有手机现在玩游戏玩不了。资料都备份过了是吧？对。那我就给你修了，哥。行，没问题。不要眨眼，接下来请看我们表演。没拆过是吧？没拆过，这里面还挺干净，就四周灰尘多一点。对。拆下屏幕排线以及挡板，贴上镜头保护膜。拆下来的屏幕要放入保护盒里，避免镜盔损坏。清除掉主板贴纸。贴上铝箔纸，避免进入灰尘导致损坏。划开硬盘位置，准备上打磨机。接下来打磨掉128G 的硬盘。打磨干净后，再清理主板上的胶，拿出新的硬盘，然后直上漆。相当完美。给硬盘来点科技。主板也得来点这下科技与狠活都到齐，进行加热贴合。贴合完成，给它降温。擦干净污渍。科技不够，再来点。非常完美，小心翼翼地贴上主板贴纸。OK 了，贴合的也是板板整整、满满登登。去除掉多余的防水胶，不去除干净会影响后续的气密性。去除完成，装回主板。擦拭干净屏幕，贴上防水胶。装回屏幕，打回螺丝，撕掉镜头贴纸和防水胶贴纸，合上屏幕，送入热压机。热压完成，打回尾部螺丝，连接上电脑，刷个漆。
刷机成功显示512G， 全程没有任何坎坷，完美扩容。我们下期见。实拍顾客上门，让我们给他手机扩容到512G。我在抖音上看你家这能扩容，容量不够了。哦，你是什么型号呀？苹果14 Pro。哦，我看一下啊。你现在多大内存啊？128。128。对。里面资料保留了吗？资料有。我看你就剩11个G 了。对。你要扩到多大呢？扩到512G。有手机现在玩游戏玩不了。资料都备份过了是吧？对。那我就给你修了啊哥。行，没问题。不要眨眼，接下来请看我们表演。没拆过是吧？没拆过，这里面还挺干净，就四周灰尘多一点。对。拆下屏幕排线以及挡板，贴上镜头保护膜。拆下来的屏幕要放入保护盒里，避免镜灰损坏。But now it can be bright, oh, brighter than the moon. The sky is far away, doesn't mean you can't reach. Behind the clouds, the moon is still ready to appear. 清除掉主板贴纸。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 but now it can be bright, oh, brighter than the moon. 贴上铝箔纸，避免进入灰尘导致损坏。划开硬盘位置，准备上打磨机。接下来打磨掉128G 的硬盘。打磨干净后，再清理主板上的胶，拿出新的硬盘，然后直上漆。相当完美，给硬盘来点科技。主板也得来点这下科技与狠活都到齐，进行加热贴合。贴合完成，给它降温。擦干净污渍，科技不够再来点。非常完美，小心翼翼地贴上主板贴纸。OK 了。贴合的也是板板整整、满满当当。去除掉多余的防水胶，不去除干净会影响后续的气密性。去除完成，装回主板。擦拭干净屏幕，贴上防水胶，装回屏幕，打回螺丝，撕掉镜头贴纸和防水胶贴纸，合上屏幕，送入热压机。
热压完成，打回尾部螺丝，连接上电脑刷个漆。刷机成功显示512G，全程没有任何坎坷，完美扩容。我们下期见。实拍顾客上门，让我们给他手机扩容到512G。我在抖音上看你家这能扩容，容量不够了。哦，你是什么型号呀？苹果14 Pro。我看一下啊。你现在多大内存啊？128。128。对。里面资料保留了吗？资料有。我看你就剩11个 G 了。对。你要扩到多大呢？扩到512G。这有手机现在玩游戏玩不了。资料都备份过了是吧？对。那我就给你修了啊，哥。行，没问题。不要眨眼，接下来请看我们表演。没拆过是吧？没拆过，这里面还挺干净，就四周灰尘多一点。对。拆下屏幕排线以及挡板，贴上镜头保护膜。拆下来的屏幕要放入保护盒里，避免镜盔损坏。清除掉主板贴纸。贴上铝箔纸，避免进入灰尘导致损坏。划开硬盘位置，准备上打磨机。接下来打磨掉128G 的硬盘。打磨干净后，再清理主板上的胶，拿出新的硬盘，然后直上漆。相当完美。给硬盘来点科技。主板也得来点这下科技与狠活都到位，进行加热贴合。贴合完成，给它降温。擦干净污渍。科技不够，再来点。非常完美，小心翼翼地贴上主板贴纸。OK 了，贴合的也是板板整整、满满当当。去除掉多余的防水胶，不去除干净会影响后续的气密性。去除完成，装回主板。擦拭干净屏幕，贴上防水胶。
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 装回屏幕，打回螺丝，撕掉镜头贴纸和防水胶贴纸，合上屏幕，送入热压机。热压完成，打回尾部螺丝，连接上电脑，刷个漆。刷机成功，显示512G， 全程没有任何坎坷，完美扩容。我们下期见。实拍顾客上门，让我们给他手机扩容到512G。我在抖音上看你家这能扩容，容量不够了。哦，你是什么型号呀？苹果14 Pro。我看一下啊。你现在多大内存啊？128。128。对。里面资料保留了吗？资料有。我看你就剩11个 G 了。对。你要扩到多大的？扩到512G。这有手机现在玩游戏玩不了。资料都备份过了是吧？对。那我就给你修了，阿哥。行，没问题。不要眨眼，接下来请看我们表演。没拆过是吧？没拆过，这里面还挺干净，就四周灰尘多一点。对。拆下屏幕排线以及挡板，贴上镜头保护膜。拆下来的屏幕要放入保护盒里，避免镜盔损坏。But now it can be brighter, oh, brighter than the moon. The sky is far away, doesn't mean you can't reach it. Behind the house, the moon is still radiant to a beat. 清除掉主板贴纸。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 but now it can be brighter, oh, brighter than the moon. Brighter than 贴上铝箔纸，避免进入灰尘导致损坏。brighter than the moon. 划开硬盘位置，准备上打磨机。接下来打磨掉128G 的硬盘。打磨干净后，再清理主板上的胶，拿出新的硬盘，然后直上漆。相当完美，给硬盘来点科技。主板也得来点这下科技与狠活都到齐，进行加热贴合。贴合完成，给它降温。擦干净污渍，科技不够再来点。非常完美，小心翼翼地贴上主板贴纸。OK 了。贴合的也是板板整整、满满登登。去除掉多余的防水胶，不去除干净会影响后续的气密性。去除完成，装回主板。
doesn't mean you can't reach. Behind the clouds, the moon is still radiant. 擦拭干净屏幕，贴上防水胶， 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 装回屏幕，打回螺丝，撕掉镜头贴纸和防水胶贴纸， Brighter than the moon. 合上屏幕，送入热压机。 Brighter than 热压完成，打回尾部螺丝，连接上电脑，刷个漆。 brighter than the moon. 刷机成功显示512G，全程没有任何坎坷，完美扩容。我们下期见。